是讲吼检举者都是袂使曝光吼，啊无这个神秘热爱追进度哈。这个卫福部应该高薪礼聘他进去工作，他检举他不是，他是两个地方同时检举，他是中那个卫福部有检举，对，然后那个彰化的那个卫生局也一起检举，同一天。对，然后彰化问那天接到之后，其实这个检举人真的非常认真，他定时追进度，他想说我检举之后怎么这么久都没有消息，就会继续定。有啊，他讲是热心热，然后那个什么热爱热爱热爱追进度，对对对对，而且他一开始透露的讯息很少，他只有说那个就是大桶的他的那个感染油是假的，他只有讲这样而已，对。可是他之后也是一直盯，所以其实那个局长有讲，他说如果不是这个检举者一直在追进度，一直盯，因为他们中间办了很多次，都已经快要办不下去了。可能很多单位这样子早就算了。对，但是因为这个人的关系，所以让他们继续坚持下去，最后结合检调去办这个案子。其实这个人做内行哦，搞不好是他离职，搞不好是业内的人。所以如果他们办不下去，没有这个人继续追的话，他就会怎么样？我们就继续喝啊。那就不知道这件事就没有下文了。所以这个人继续追，所以他们只好继续办，是这样吗？如果人家也不是，其实你办不出个所以然来的。其实彰化县卫生局长，其实我觉得他是一个还不错的，很热心的。其实有的地方他面对在办的过程遇到这么多挫折，这么多压力，很多就算了嘛。但他是坚持做下去。他其实是本来是一个阳明的医生，他参加那个就是医生下乡，然后才因缘际会做了这个卫生局长。对对对，他后来是。只好动用到检调，检调对，才有办法去拿到他200多张配方。那我的意思是说，他到什么层级的时候才可以动用到检调？你自己就可以决定啊。你如果觉得有问题，你公权力你没有办法伸张，那为什么最后去走检调这个？因为他已经发现到说，这个老板调出来的橄榄油已经跟真正的橄榄油，你去做那个分析的时候已经很像，所以你已经没有办法用检测这个方法去对付他，所以他就只好去。其实这个高整理管理做好，对。为什么呢？你想看嘛，伊一个工厂剪彩酱油工厂，马英南是总统的姐姐，对。一个行政院长，那阵吴敦义要做行政院长，行政院长的太太去，再来是交通部长也去，对，好，过来高振立是含上港督吃饭，含吴敦义，这隔壁是叫隔壁港督的呢，对，因为一般来讲，咱若要含这个啥大官做一坐，那表示讲那个人分量爱有够嘛，对，主桌啊，对不对？主桌，对啊，关系好到这种地步，而且大家注意到，这次台糖也中枪。台糖的那个代工，对，有个油就是大同帮他代工。什么样子？台糖这么多公司可以选，干嘛选大同啊？这中间也是有问题。而且他的东西如果问题这么多，为什么还可以拿到这么多 GMP？ 背后有谁在帮他背书？17张哎，对，这个都是可以去查。所以台糖要去跟人家求偿，台糖要不要先处理一下这个单是谁下的？其实从这边去追就可以找到的了。对，不难呐。对，经济部17张的 GMP 是怎么给他的？台糖的单子从哪里？台糖的主管机关是？那有没有国营事业也是经济部啊？台糖的主管机关要他给单，这个我没有去问过，不知道。但是我觉得这都是可以追查的，就是政商关系啦。靠台糖关系做生意，他代工这一款油一年有多少营业额？可以查，对，可以查。应该不多了，应该不多了。好，但是为什么是给他呢？对，大同又不是市场上最大的厂商。对，你可以跟中联油脂或是大同益集团这两个集团去都可以啊，为什么是选大同益呢？大同呢？对，只有那两家。所以其实线头很多啦，就看他们线头很多。对啊，真的。可是我看现在，因为现在看彰化地检署观察他现在在办案的进度，感觉上好像没有想把他这个让他开枝散叶的结果，因为照理说。这个没有要严办他。商周已经出刊2天了嘛，检察官应该承办检察官应该也看到这个消息了嘛，这个是很重要的线索，你就应该第一时间就把稽查员找来问啊，你看看几个稽查员去查过嘛，你敢蒙解公到底怎么回事嘛，哦，然后刚刚讲到 GMP， 我从前两天我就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佩姐，我要插个话好不好？陈文南的是副卫乡的头家，大概讲副卫乡比大同更加乌心，对对，水兄。大同一年做15亿的生意，富卫乡一年做24亿的生意呢。对，其实套更加严重，为什么？伊进口的60%拢用来套嘛。对，所以伊比伊较恶劲嘛。但是我嘛，这个高振立，伊财产被扣押嘛。对。大家拢咧堆讲伊到底这个啥？
台中的豪宅，豪宅有几台面子的，有什么那个啥房地产，偌济钱？哎呀，你敢有看到这个陈文南安尼？没有哎，无，他们就奇怪。嗯，都比人家奥杰奇怪。我今日不，我本来是今日我想讲，人家今天我今日知影讲伊白中大力对。而且我发现今天的媒体对陈文南的报道还算正面、哦。对，他说高振令因为很小气、很苛刻员工，然后陈文南造福乡里，然后讲他都是正面的呀。然后说两兄弟感情很好，然后因为那个油行是因爸爸枯耶嘛，哈、嗯，因到嘛是冷呆做这个榨油的生意嘛，哈、嗯。油行是因爸爸枯耶，但是为了行李薄后，陈文南还想办法用他的头脑去经营，把一个小小的彰化 K 那个西州地方一个小小的油行、嗯，把它变成一个大企业，甚至还上柜。对，我看今天写那是好人好事代表，对，应该是好人好事代表是怎么？所以我觉得这里面透露的很多很奇怪的事情。我觉得他很靠势，就靠谁？他怎么可以在第一时间那么大声的跟大家讲说我没有，然后还做广告，然后一副义正言辞的样子，跟整个社会告诉大家，还有跟媒体一副你们来，我愿意谈，然后怎样怎样怎样，整个的状况都弄得一副他非常的夸张。那夸张的背后竟然是一个说谎。然后九天以后，还过程当中说他老板去非洲，那非洲现在传出来说礼拜二就回来，告诉大家礼拜五才回来。哎，礼拜二就回来了。他其实已经回来了，对，他已经回来了，对，他已经回来了。媒体他有讲，他昨天开记者会嘛，对对对对，先去了解，然后有先去剪掉那边呐、啊，对啊，对对对。感觉是后边有一个足大的力量，你个保护，你个安排。对，那我也为什么不是？为什么心里是要个维护什么呢？嗯，对呀、啊，你有什么理由要个维护啦？那其实也有那种主管机关讲说，啊，能都能定会使啊啦，啊，都能定，都能定会使，哎呀。艺术的工作都能有灾害控管就对了。没有啊，意思说啊，你唔知啦，还有哪几家呀？可能这整个产业会完蛋呐、啊，会影响很大啦，那都对了啦，是这样的内容吗？问题是讲这两间安尼敢没到？看样子，对啊。我才不信说台湾每一家都有产棉籽油。嗯，台湾这么多卖油的厂商，一定总是会有很实在在做生意。如果台湾所有的厂家都有产棉籽油，我们也要追到。对啊，动不动嘛，那个才是台湾改变的时刻。对，你不能说啊，我们要保护产业，所以不要讲。嗯，我觉得每一次都是一个。我们姑姑 MM 都没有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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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事啊！不要这样子啊！不要怕，我们每一次都会让体质更好嘛。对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的一个心态。脱胎才能现在是叫我才我把比喻叫做食物革命的时代。食物革命这个时代现在发，因为大家从阿嬷的时代有没有很多东西都自己弄，到了都市生活，现在便利商店很方便，大家就追求快速、便利、好吃、不会坏、要美观，所以厂商就要符合这个方向去。那既然大家这个方向会造成身体一些健康危害，大家认知了以后，你看现在大家要追踪这个事情，要回返璞归真。他炸，对，郑大哥在台刚刚讲，他炸榨油，阿公阿妈拢给你掏刀给你剪诶，那茶籽怎么办？这个季节刚好在采茶籽，拍大料，得油靠得油，哎，靠得靠得籽嘛，啊，哎，给你换锅子，跟一百斤提起榨油行，有车有车，现在有车，啊，你再提起哦，你讲提便当啊排队像安尼吼，咱大家排要来榨油啊，对对，榨了五斤十斤我要带回家，你是我给你剪，我给你放心吗？啊、因为我想把它炸扁，当我只蛋，因为我惊去人偷人去嘛。对、嗯、对。啊，所以这个是去人偷鸡，换换要包机，看你这油卡好，伊就加收钱。对对对，你的经济挣了，他拼一口。对对对。啊，不然讲你小偷，你卖惊讲，哎呦，啊无顺去啊。因为我记得吼，我爸以前，我若真正要食迄麻油，我另外种麻嘛，啊，食土豆，我有种土豆。土豆嘿，加提去做。提去油行，油车，伊叫油车嘛。我爸讲奇怪，啊，顶边都提十斤去。啊，都两罐啊，这边是安那那全罐我。安尼领导这个偷刀未歹，品质真好。不是，他会讲说，偷鸡可能无老是有偷，哎，他偷一些去，对，啊，那无就是惊人啥，惊人偷，偷啊，对，即会怕嘛，对。但是以前吼，你淡薄摆水无问题，所以咱食足健康，低油咖喱咖喱咖喱饼，咖喱饼，低咖喱吃的较放心，低咖喱吃的对，真卡啦，真卡。过年即马都爱咖喱吃低，啥物事啊？啊，不你唔惊讲只低，有食啥你唔知呀？有买有臭臭话，就你话靠放心。现在就开始流行那个买那个榨油机回家自己榨，对，自己榨。现在很多人自己榨，所以吼，我在香精面包的时候，你知道那个面包机有多热卖吗？那个百货公司周年庆最热卖就是那个。做面包机、欸、真的吗？最热卖的，过一阵子可以捡二手货，因为很多人就不想做了。你忘记有一个行业真的会做起来，就讲现在我来，比如讲我来台北去开一个，我专门帮人家榨油。有啊，油车，你拿来啊，我榨。
炸给你。那谁种啊？啊，台北谁种？原料你自己去买啊，原料自己买啊，你自己买花生买芝麻，哎呀，对啊，对啊，你现场再看嘛，我炸给你嘛，我只收服务费。哎，这个不错哎，好生意，点空嘛。对哦，对对对，来先休息，进广告。就不会花生油没有花生，对，就100%。高胜利他们家以前就是做榨油行，对了，他们自己，所以他对油很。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现场。我们今天现场有一罐真的有辣椒的辣椒油，对，这一罐哈，打开来，咱们打个老脆暖，因为我建议哈，大家。这个辣椒有没有辣椒，这是另外一回事啊。它的底油好不好，这是一回事。那其实以健康角度，我还是不鼓励大家用表诶，就是热油把丢那个辣椒干或者是辣椒下去。那这个我是用冷油泡，一样用冷油泡，因为你油只要加热，为什么刚才美玲姐讲，你肉加热，鸡腿一定要加热才会香，因为油会产生多黄芳香的物质。嗯，那如果你切鸡腿奶胖，就是那个油加热的温度，那叫一冒烟，那个叫芳香物质，但是那个是会对身体有风险，不好，会致癌，这是确定的。所以我们用冷油泡哈，来，这大哥你们可以闻看，这安尼泡不用刮了就胖啊，哎，跟那麻辣火锅一样。好香哎！真的，你这是麻油哈？这我昨天晚上才泡的。麻油泡那个辣椒，用花椒，六层花椒对吧？对，用花椒、辣椒干的花椒。用麻油泡嘛，对不对？我用一半的这个冷压橄榄油，跟大概三分之一的那个麻油，还有一点苦茶。你这辣椒油有辣椒，你也当提起来婴儿油来。婴儿油要有婴儿吗？同意。那精油要安怎？啊，精油要。所以我尽力回答，尽力回答。我要表达的意思是说，我们要得为了好色香味，我们可以用更健康的方式得到这个色香味，不一定要用这样的这种比较不健康的做法，或者是跟劣质这种厂商这样做法。所以用这个油来调酱油啊什么的，或者来这个你都沾水饺啊，你要自己弄一点辣面，那种什么蓝面有没有？拌面很好吃啊，很香的。只是说这个有一个小缺点，就是你全程都还是要放冷藏啦。嗯，因为我不变质，我不变，特别变质啦。哦，啊，咱那是油哈，因为这卖人总是油量吃无多。对对对。啊，一罐油买来哈，咱头拢讲哇，买几啊种油来，对吧？啊，开了，啊那免啦。判断工有变质了没？变质最简单，一般有时候我们在卖场买油耗味啊。对，因为我跟你讲，还有一个大家注意，那个进口的油，那个上盖都是全自动的机器。我跟你讲，很多油你给它转转看，都没有密封啊，没有密封，所以它更容易氧化。那有时候进口你会发现，有时候如果你买整箱油啊，一两罐都会漏出来。嗯，那种我提醒，它那个瓶也密啊，外面其实都会超油爱，其实里面可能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接触空气的。对啊。所以我超油爱绝对大概都摸不起来。哦。超油爱就是油坏掉。哦。所以油坏掉就跟你的饭酸掉、臭掉，意思是一样，可是很多它轻巧没哈，我给它掉掉的话，它味都不给，但这样绝对不见，哦，就已经变质了，变质坏掉了就对了，哦，所以这个做法我觉得蛮。黑心原料席卷台湾，油品老板奋斗出来的台湾奇迹，如今看来格外讽刺。想要吃的安心，难道真的由不得你？周一到周五晚上11点，请收看新闻哇哇哇。